加上昨天的31分，哈登职业生涯常规赛总得分已经达到了17743分，排名历史第79位。名人堂球员巴里豪勒尔以17770分排名第78位。另一位名人堂球员兰尼威尔肯斯以17772排名历史第77位。指望哈登明天和森林狼队的比赛中能够得到29分以上，就能完成对于这两位名人堂球员的超越。而依照哈登已经连续30场得分30加的态势，这样的可能性非常大。本赛季哈登场均能够得到36.5分，排名 NBA 第一位，也是个人职业生涯最高，刷新了上赛季 MVP 级别的数据。火箭队目前以33胜23复排到西部第五，战绩和开拓者队持平，仅以胜负关系排名靠后。若哈登能够带领火箭队达到西部前4的排名，获得季后赛首轮主场优势，将很有可能蝉联常规赛 MVP。 截至目前，哈登共出战53场比赛，赛季总得分已经达到了1934分，再有2场比赛就有可能成为本赛季首个2000分先生。排名第二的是保持全勤的乔治，他的赛季总得分为1577分。上赛季哈登以2191分排名赛季第二，仅落后詹姆斯的2251分，而后者上赛季保持全勤，比哈登多打了10场比赛。若哈登后面的比赛保持全勤，且场均不低于30分，那么赛季结束后总得分可能超过2700分。上一个能达到这么多赛季得分还是05-06赛季的科比，他单赛季出战80场比赛，共得到2832分。